今天就是对手的那个拆队，然后他们重新组合，你觉得是他们是专门为了你们量身定制的吗？不知道啊，他们教练有自己的想法吧，嗯，也不好去揣测。我觉得这个单场比赛是赢了，然后可是我们总体是作为团队可能还是输了，这个事情对这次你们打比赛有什么影响吗？嗯，我觉得我们所有人都非常渴望的能拿下今天这场比赛，就是不管是我们这一场还是我们整个五场球，我们都希望可以就是比上一次表现得更好，并且就是进入到决赛。对，嗯，对你们来讲，那这两件事，下面以下的两件事是哪一个对你们来讲更紧张呢？是自己打呢，还是看自己的队友打？我觉得看自己队友打会比较紧张吧，嗯，因为我们在场上的话自己打还是能控制自己的，嗯，但是队友打控制不了对手，就对，控制不了队友，所以就不知道结局是会怎么样。对，Thank you. Thank you. Thank you.